导演射蟑螂，哎、欸，你怕蟑螂对不对？没有蟑螂了，那我回丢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你不要闹，太可怕！不要拿这个嘛。受嘎的啦，好像老人。你拿，我拿，我拿，你拿，你拿，你就这样。你找消失啊！连假蟑螂都怕。可以射中蟑螂吗？有。你看我的。你们两台脚踏车一毛钱都不用，是我帮他找的超子。哪里啊？哪两台？是不要钱吗？送脚踏车对不对？对，那我们就拍照了，我们就很开心啊，贪小便宜嘛，免费脚踏车可以骑了。殊不知背后高达60万的代言费就落入他口袋了。他讲你跟花花的事你比较气，还是讲你跟保姆的事你比较气？都气，都气，这个事情就困扰了很久。那个太夸张，那是陈玉玲。我跟你讲，这两件事有一件是真的，有一件不是真的，两件都是真的。乱讲嘛！他喜欢喝一些，比如高汤啊、煲汤这些。那你知道我们跑到那家很有名的煲汤那个纪元嘛？哈，很有名的煲汤店去，我就叫他来，说：“哎，我真的没办法，因为工作到太晚。”好，没有关系，我今天自己喝完了，我叫老板再打包一包，重新弄一锅，我把它带好。我去他家的时候，他还没回到家，我把他那个汤挂在他的门口，就是那个把手上面，我挂在那边，我离开了，我留一个字条给他说，你完了工作完了回来，你记得把它喝掉。好贴心哦！那天我提着袋子进客厅，哇，因为肚子又饿，然后又冷，好，那个要把它倒进锅子里面，哎，还有一张纸条啊，他说辛苦了，好，要保重自己，身体不要累坏了。哎，好感人，我就边喝，哎，奇怪，家里面怎么天花板会漏水？不会呀。原来不是天花板漏水，是我的眼泪。不是漏尿，他是岔散。没有，没有。我跟你讲，他这个人就是死爱面子，他就是这样子哦。他譬如说，他前一天他跟你们去吃锅或吃什么东西，吃得很嗨。那天到我们家来，他说：“哎，我说我今天家里面炖了一个什么东西，你过来吃。”他说：“好。”他就过来了。他来我家的时候，就是因为跟小朋友玩一玩，跟我老婆聊一聊，他有习惯，他说：“哈哈哈！”常常就不经意就这样笑。其实他每次一来啊，我到五楼上的邻居都知道你沈玉玲到你家来，很大声，哈哈哈，然后就噗一声。可是我知道他的那个不是，他那个哈哈哈是为了要掩饰他那个屁的声音。噗，就没想到 timing 没抓住。不是，他对哈哈哈噗，可是我女儿一次，我女儿在那玩一玩噗，我女儿这样，我女儿回头，我女儿放屁的时候，他就噗，他自己会这样，然后我女儿就呵呵就是这样，所以我就知道放了。那放屁没关系 ，OK 很正常，难免的嘛。当他跟我玩完完汤，他站起来，他那天是穿一个灰色的，像类似运动裤，灰白色运动裤。当他站起来的时候，我沙发上一片黄的，然后这边一坨，你就可以感觉说一定是不小心扑出来了，在外面一坨。然后我女儿就指着那个人，就这样指那个地方，因为沙发是一坨黄的。我老婆一看到，我老婆就给我使眼色，然后我也不能说什么，然后我说，哎，我操，你这么放个屁，把我沙发怎么搞这个样？然后他说什么吗？啊！我刚才吃咖喱饭，不小心压到咖喱便当了。哎，赶紧录影，吃咖喱饭压到咖喱便当。我去他家之前，这种鬼话谁会相信？你吃咖喱饭？没有，你根本就是。我去他家之前，我跟你说，我录完影，我进那个录影的休息室，你坐下去，我完蛋了，裤子湿湿的，坐到咖喱便当。你刚才跟我说你除了鸭血或冻豆腐，我还相信你。血丝，我一直以为他是紫薯，他是红咖喱。你知道他有痔疮，你坐到咖，我他妈真有痔疮。他叫我不要去买痔疮药，我以为他痔疮破了，我还担心说，我跟姑姑来这里的。我把解毒丸给他。你半夜打给花花，是我讲出来吗？你再乱讲话，你再乱讲话，跟他讲过吗？我跟你讲，哎，走了走大走。有时候跟牙吵架，或者我跟我老婆吵架，我们有时候都会互相说。我觉得男生跟女生是一样的。那天我打给他的时候，平常他跟我讲说啊，没关系啦，过了就好了。其他他平常都是这样啊，可是那天跟我讲话的语气就特别的沉重，我就知道不对了，我就跑去了。但我跑去的，我还是跟他说，哎，我过去了，我过去了，我现在过去，我看看到你怎么样啊？你不要过来，我跟你讲，没事了，现在已经没事了，我们现在正在和好，你不要吵我们。你过来，我跟你翻脸，我都不习惯讲。可是我就觉得这个事情一定有。
我跟你说，殊不知我那天到他家楼下，我上楼的时候，当电梯门打开一刹那，我整个心都揪在那边酸了。我看到一部血淋淋的一个画面的沈玉玲跪在他家门口。他这样，譬如说电梯手臂上，我跟你讲，更离谱是，我明明知道了，但是我也不知道。我说，哎，我说云哥你怎么了？没有的话，我隐形眼镜掉了。他说他在找隐形眼镜，我真的在找隐形眼镜。而且他还跟我讲说，我说找隐形眼镜，我说为什么你要穿个拖鞋找隐形？而且为什么在你家门口？不是因为我买了，他说他买了一个新的隐形，那个隐形是可以解码的。因为他喜欢看 A 片，那个隐形是可以解码，可以看到那种无码的。我没有喜欢看 A 片。但是你真的很乱讲。隐形可以解码。他就在那边，他一直翻，他一直在那边找，然后他还跟我说，哎，你来帮我看一下，帮我看一下。那我就好说，哎，你要不要叫雅雅一起出来？我说你可以把那个门灯打开，他家门口有个门灯嘛，不用不用，就这样看就好。然后我就在那边摸半天，我就觉得不对，我听到他的房门里面好像就是雅雅有在哭泣的声音，然后跟他妈妈讲说，哎，丢弃阿内啦什么什么，我大概就知道，我知道他下不了台了。我就说好吧，那我就先回去。他家是三楼嘛，我下了电梯。我下电梯的时候，我从那个旁边，你知道有一种那种太平梯，就是它是专门是走那安全梯，可是他们安全是不上锁的，因为要让人家进出方便。我就偷偷这样从一楼偷偷爬到三楼，我从安全梯旁边看，他又跪在那边。你现在讲话的时候，因为我找不到，很懊恼。沈玉玲，你是为你跟老婆下跪的人哦。他就这样，因为他老婆家跪在门口，你干嘛爬上三楼重新偷看人家？因为我想说去，我想要确定一下他到底是不是真的那边。对，就你要再上一个。我觉得你是乐坏了吧？你幸灾乐祸。他疼爱女儿。啊，找了一个保姆，那个保姆年纪差不多五十岁嘛，对不对？65岁，好，65岁，在泡澡，我瞎了吗？平常倒也相安无事，因为那个老保姆会唱一些歌谣给那个女儿听。对面唱着他的大本牛，然后潘老师就跟他合唱，你知道吗？黄浦城上有个大人啊，高声唱，他们怎么过来呀？哎呦喂，太大了，你怎么过来呀？不放下样子，我那保姆跟他相处甚欢，就对对对，慢慢的产生情愫，连他保姆在帮他女儿洗澡，浴缸洗一洗。那潘老师不是前面跟保姆唱完山歌吗？感觉还在，然后就看着保姆的，我求求你们相信传统，都几十岁的人怎么会相信他鬼话？看着保姆在帮女儿洗澡，哎呦，那种天伦之美，哦，那个意境太好了。对，他就头探进去说，哇，好好哦，那我来跟你们一起泡好不好？然后保姆当场回头，啊，你这样感觉说我在保姆唱山歌，我接受嘛？而且相较之下，下跪跟创赛的事情就显得很真实。我就跟你说，这是一件很，我讲实话嘛，很真实的。所以保姆60多岁的保姆真的羞愤离开吗？羞愤离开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你就是因为他，是因为你强行泡澡吗？不是，就是因为他。约我去乌来，说要吃乌骨鸡，我也不疑有他，就去了。然后那天乌来呢，哈，下着大雨，吃完乌骨鸡以后，他说：“李林，他还叫我李林哦。”他说：“李林，他叫你李林，他叫我李林。”那个时候，那个 moment， 真的假的？外面下大雨又冷啊，我们要不要再往山上一点去泡温泉？我还是不疑有他，就跟着他去。哎，到了温泉旅馆。他那个不是露天池，是一个房间一个池子的那一种。我就看他在搞那个 check in 的事情，然后我在远远的，越看越不对劲。然后他弄完以后，我问他说：“潘老师，真的是单人房吗？”他看着我说：“那单人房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两个都男的，干嘛那么浪费钱？哦，就省着花，干嘛？你钱多是不是啊？就我们两个走。”他抓抄着我的手，哦，就要走进去，然后我就半推半就一阵，这样被他拖着。进房间以后，半推，你确定要听这个故事吗？没有，你们进房间以后差不多了，进不完。进房间以后，他就不由分说把衣服啊脱，全裸就扑通就下去了。那我会害羞嘛？我说潘老师，不要你泡就好。我就害羞了，因为我担心那个温度太高哦，这身体哦吃不消，吃不消这样子。他说
你怎么样？你给我下来！你，然后我就一直不叫，我这是互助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他从那个温泉池里面跳出来，硬把我衣服脱掉，啊！一脱，连内裤一起脱掉，然后就拖着我进浴缸，然后这样子。最后的不是保姆，是你。那个老保姆有没有？哎，上个礼拜回来了。我去忙啥？激动，这一集不要再讲那个了嘛！你是个魅力男，他让保姆回来就算了，为什么又要泡澡呢？从美国回来的，从美国回来。所以是看了那一集之后，保姆回来了吗？他在美国看到了，感动。保姆知道他还在想念他。他在美国看了那一集以后，哇，泪眼婆娑。原来老板是爱男的，而且对他打给我第一句话是不是就唱歌？没有，我唱歌，优质打本牛。主题不是要讲这个啦，你不是你讲这个，我要讲这个。新年快乐，我女儿好不好？就这样而已，没有什么炮，后面全部都他一个人加的。谁？没有唱山歌吗？没有唱山歌，就是上一次他把上次又加进来了啦。他有真的回来工作了？他回来过年啊，过年怎么待到上个礼拜？还有这样，他回家不能这样上个礼拜吗？奇怪，哎，你要回家，你会马上就走吗？你们回家挂出去的，你们是怎样啊？你家看望你女儿的时候有没有唱山歌？没有，那就给她一个红包，然后来家里跟小朋友玩一玩，然后就回家了，就很平常这样来看。到你家也没有泡澡？没没有啦，谁大过年的到你家家去泡澡？你们怎么有这种逻辑啊？那你我哎、欸，我是多么崇洋你，你是不是可以看谁会你来我家，你会我来我家泡澡吗？只有这个王八蛋会啊！初一不能洗，好，初二就可以了。出了一大早就在你家泡澡了。哎，啊，不要玩，不要玩。有一次我爸打电话，晚上打电话给我，他说我就照原本这样讲哈。你干什么？你跟保姆泡什么澡？我爸，他说隔壁的王贝贝打电话来说你跟保姆泡澡。我说爸，你不，那请我姐，我们赶紧。不要弯这个嘛，你弯这个干什么嘞？那你到底有没有泡澡吗？没有嘛。没，已经有，已经有本钱，怎么会这样想？连你爸爸都相信儿子会跟保姆泡澡。对，因为你知道，因为老人家有时候住在一起，他们打麻将会一堆老人家会见着，哎，你儿子跟他泡澡，你半夜打那个。你有时候一定有讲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是什么？吃来，没有火腿，他话太多了，这样少讲一点啊。不是，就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，所以变成他。你有没有跟你爸说以后不会再泡了？对。我不是这样讲，我是跟我爸说那是节目效果，你不要当真，我说他乱讲的。然后呢，好死不死有一次过，那刚好过年嘛，过完年的时候，所以那时候我跟我带我爸爸吃饭，孙艺林在我隔壁桌，我就说你过来，他妈跟我爸解释清楚。对，他到我爸那边去，他说哎潘伯好，他说你说他跟谁泡澡，你讲。我说啊，爸没有，不好意思啊，在开玩笑的啦，你小心，你不要再乱讲了，就这样说。叫沈玉林，不要再讲，自己掰出来。对，没有，你问沈玉林哥啊，他知道啊，因为那天我们去吃饭。所以沈玉林怎么会有这个灵感，让你跟保姆泡澡？对啊，不是他，我跟你说那些的来源，就是因为我们在节目上讲，我对小朋友很照顾什么什么，我帮小朋友洗澡什么，他就顺手就搭进来。你也知道，他就跟曹大哥一样啊，随时会飙一句话进来。你现在知道有多冤了，对不对？那个山歌是有唱的，但是我那一首是唱错了，从头到尾没有。你们唱的是哪一首？那你自己也爱闹啊。那个什么敲敲锣，那怎么唱？嘿嘿，你唱山歌嘛，我来对。敲敲锣，对不对？唱的是这一首，就是这一首。所以你唱错首了，他在意的是这个点。对对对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不是，也不是这个点，是从头到尾就没这么一回事儿。
好不好？我保姆只是打个电话来问候一下，新年快乐，每一个人都这样子。其实，在人还是感情还是会有嘛。对，因为其实那个保姆其实，那运营哥他一直很想把他挖到他们家去。我们家就是老婆还算贤惠了，所以那你的意思说 Kiki 老婆自己带 Kiki 就是比较，我们讲委婉一点呢，就是不是公主命却有公主病。